卧底本想准备开个箱子，没想到竟然还爆出了金龙。我去，金龙，这不完了吗？我小卧底加密箱肯定塞不下，拿上号本想着赶紧跑路，却没想到这里怎么还有老八？我去，完了，金龙没了，这不完了吗？爆成了我金龙肯定要没。没事，别慌，我帮你去追他。幸好女朋友还有武器，追上他肯定能把金龙抢回来。拿了我金龙还想跑？我女朋友根本不能给你机会。啊，不是，这都没死，换好子弹后赶紧打他。完了呀，还有最后3发子弹，女朋友肯定打不过。完了，没子弹了。没事没事，别慌，你锤他，你锤他。我锤不到呀，怎么办？完了呀，忘记这卧底没有天赋，根本都追不上人家。追了半天后，看到这敌人原地不动，本来以为这敌人是要妥协，结果是真没想到。